委内瑞拉跟美国两支美洲球队的对抗哦。那两支球队在预赛的战绩的部分，委内瑞拉是4胜1败，那在美国队的部分也是4胜1败，都是这个分组的第二名来挺进到超级循环赛。首棒打者罗栋，打击轮到二棒的拉德拉，抓第一球敲成中间方向的平飞球，中外野手扑下去完成了接杀。美记啊，莫州一支安打 ，Raylan Hunter 这个漂亮的美记啊，让 Ladera 是出局了。对，守备也相当精彩哈，所以有这个亚洲的面孔。这一球朱胜没有给哦，是一个四坏球保送，这个球偏低了哈。抓第一球，敲到了中间方向，非常神圆，最后打在了全垒打墙上面。哦，得分了，得分了，拼了！ Ryan Drew 绕过三垒之后要往本垒走，回传球来不及了。这一支二垒安打 ，Zaylen Johnson 打回了一分打点，美国队在二局下半先持得点，1-0领先。哇，中卫的二垒安打啊，可以说是 Ryan Drew 啊，直接从一垒靠回来啊。这一球敲到了中左外野方向的一个小飞球，最后左外野手滑下去 ，Parker 完成了接杀，一人出局。哇，相当精彩的一个守备，所以外野啊，中外野、左外野、啊、都有美记啊。没有好球，三坏球。好球进来了，没有，是一个坏球。很严格啊，真的好球太比较小了，对，不好投手不好投了，四坏球保送。哎呦，大爆头啊！爆头就上二垒就没问题了，投到了打者的身后啊！突然一个大失控，这一球打进场内，在三游之间穿了出去，形成了安打。二垒上的跑者停在三垒上面，打穿了啊！跑者再起跑，捕手传，抓到，来得及 ，Aldo。谢谢啊！战术失败，罗栋被盗垒阻杀了，这是一个盗垒失败。很充足啊！打成右半边的飞球，右外野手往后退，最后没能接到这球，球打到全垒打墙上，三垒上这一分回来，打击区上的 Ladera 是来到了二垒，这是一个带有一分打点的二垒安打，委内瑞拉追平了1-1。Rodriguez 的打击。反方向的平飞球，又是一支安打出现了。二垒上跑者绕过三垒之后，被三垒指导教练扣回来，没有问题啊。那击球炮员也回到一垒上，这支安打带着一分打点，委内瑞拉一举反超了，目前2-1领先美国。哇，来势汹汹了哈！一个保送以后，接着三支安打，现在把分数反超了。Rodriguez 这一球被打到了三游之间穿出去，形成了安打。反向安打哦，这个球打得很有技巧。现在换到他投球，这一球敲得不错，在左半边界内落地，形成了一支安打。连续两支安打的串联，美国队无人出局，攻占了一二垒。球数一好球一坏球，无人出局，一二垒有人，美国队三局下半的攻击。这一球敲到了中左外野方向，蛮深远的，看起来留不住。See you later， 三分打点的全垒打，美国队靠着 Early 这一棒啊，又回到了领先的位置，4-2领先委内瑞拉。相当恐怖的打者哦，可以说咬中就留不住了。真的人高马大哦，然后这样子挥棒。打到空中就有机会型的全垒打。对呀，对呀，你看看偏高的位置。这一球反方向的平飞球，又是安打出现了，而且球一路滚到了全垒打墙边。Henry 只能停在一垒上，因为打得很强劲哦。内角球打到左半边，也打得很深远。See you later, Brand Drew。两分打点的全垒打，帮助美国队继续在委内瑞拉的伤口上撒盐呢。目前美国队取得了6-2，四分的领先。这一局就长打发威了，有安打又有全垒打，哦，这个得分效果就相当好，一口气拿下三分了。看看这个变化球完全被咬中。Zaylen Johnson 的打击。这球敲到了中间方向，滚地球有几手也没能拦住，穿了出去，形成一支安打。又是安打。哇，这
球有漏到旁边去了，跑者起跑了。嗯，爆头啊！成功的推进哦，这是个爆头。那就轮到 Gavin Gomez， 今天美国队先发投手，抓第一球打左半边弹跳球，有几手拦到，但也不用传了。哇，结果三垒上的跑者差一点被触杀哦。嗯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有一点跑过头哦。还是一个坏球，连续四个坏球 ，Hunter 单局两次上垒。哇，四坏球保送，满垒情况下 ，Parker 选到了四坏球保送，一分打点。美国队现在7-2，五分领先委内瑞拉。内角球打到了二垒手正面，球穿了出去，打得太强劲了。穿出去之后，垒包上两名跑者回来得分，美国队再添两分，目前9-2领先委内瑞拉。哇，太强了啦！应该是一支安打了，这球打得非常结实，强袭安打，就是以9-2逆转了目前的比赛。拉回来打穿三右防线的是 Jose Castillo， 今天委内瑞拉的先发三垒手，在四局的上半首名打者就能够上垒。哇，这一球爆头掉到了地上，弹到后面去了。那刚才打者想要争取是打到他的脚哦，满球数，坏球，坏球，这是一个外侧的坏球哦，所以 Conde 连续两次打击都获得四坏球保送。哇啊，触身球，触身球保送，哇，这又是一个触身球保送了。那现在的话，委内瑞拉是无人出局攻占满垒哦，格拉纳蒂奥的打击，这一球打到了二垒手正面，四传六。六再传三，来得及啊！双杀！哇 ，Head 他的传球因为真的很强哦，臂力很强，快哦，所以即便这球滚动比较缓慢，还是美国队这边可以完成4-6-3的 double play。哇，相当关键的一个双杀，4-6-3的一个双杀，化解了大半的危机啊，掉了一分。然后三坏满球数，这个变化球拉到左半边 ，Head 也敲出安打了。球速依然是2好1坏，跑者跑了，这是个坏球，那没有抓到 head， 这是个盗垒成功。哇，结果二垒手 Ladera 哦，在击球过程中有点翻过去哦，那看起来蛮痛苦的。嗯，脚了哦，脚是不是也出了问题啊？有腾空哦，然后跌到地上。嗯，有点翻船了。对。那现在防护员赶紧上前关系，那看起来要继续留在场内哦，跟教练确认过没有问题。复赛第一天的赛程，内角球拉到右半边，拉得蛮结实的，最后越过了全垒打墙，这是一发两分打点的全垒打，美国队长城炮火再启动，目前11-3，八分领先委内瑞拉。两好三坏哦，掌握到这个速球哦，咬中之后的右外野的全垒打。委内瑞拉一人出局之后攻占满垒，投捕球数领先，打到了场内，游击的滚地 head 拿到球，快传一垒，来得及抓到击球跑垒员，不过三垒上的跑者回来得分，这个内野滚地球一分打点了，委内瑞拉目前追到11-4，东一颗西一颗。右半边的一个小飞球，最后在尔里面前落地，形成了一支安打。嗯，这平飞安打，但没有机会就没有传了。先左前自己有抓到了，马上出局啊！你要到哪里？哇，球队7分的落后，这样子丢失掉这个跑垒者，非常的伤啊！对委内瑞拉来讲，要多累积跑者哦，才是比较合理的。这球打高了，内野上空的冲天炮。最后是捕手 Drew 完成了接杀，两人出局。所以这一局啊，你如果一垒没有被牵制，一好三坏这个坏球，看看这个球出棒。一垒侧的滚地球 ，Harry 拿球自裁垒包，刺杀掉了打者裸动，这场比赛也画下句点了。中场美国队就是靠着长城炮火，以11-4，七分之差击败了委内瑞拉。那在超级循环赛战绩的部分呢，委内瑞拉现在来到了1胜2败，而美国队则是2胜1败的战绩。